否存在天，古人认为天是有情感能思想的存在者。孔子说过，或罪于天，无所导也。所作所为得罪了上天，有违天理，那么祈祷再多也是没有用的。予所否者，天厌之，做了违背良心的事情，上天就会我为乎？为天为大啊！只有天最高大天。孔子、孟子思想中，天似乎也是能安排一切的主宰。孟子也说过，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劳其筋骨，饿其体肤，乏其身，情服乱其所为，所以动心忍性，增益其所不能。大道无情，生育天；大道无情，运行日月；大道无名，掌万物，无不知其名，想名曰道。心经今有一位真神，自从造天地以来，神的永恒与神性是明明可知的，自己是眼不能见，但借着所造之物就得以晓得，叫人无可推诿。罗马书第1章第20节，我们要如何向人证明真正有一位上帝的存在？虽然上帝的存在不需要也不可能用人法来证明，但是很多不由自主地相信宇宙当中必然有一位冥冥中的主宰。在我们生活经验中，当我们尽了所有的努力，常常会带着期望说谋事在人，成事在天，生死有命，富贵在天。当事情不太顺利时，我们也常安慰自己说天无绝人之路，若事情已经绝望了，我们只好叹息天不从人愿。最后事情若起死回生时，我们会高兴地说天理昭昭，老天有眼，有一位真神上帝，看不见的并不表示就不存在。如空中有许多电波承载着美妙的音乐影像，虽然看不见电波，只要能借着适合的方法收音机电视，我们不但能知道电波的存在，而且能与这些电波有正确的接触。上帝虽然是我们肉眼所不能见，但借着他所创造的浩瀚宇宙和微妙自然，我们就能知道有一位真上帝，万物的创始者，有一位真派出道与同在道神，这道派出与神同在，万物是借着他造的，凡被造的没有一样不是借着他造的。新约翰福音1:13，圣经创世纪1.01分 5 general 1:1， 起初神创造天地， general 1:2， 地是空虚混沌渊面黑暗，神的灵运行在水面上。 general 1:3， 说要有光，就有了光。 general 1:4， 神看光是好的，
就把光暗分开了。General 1:5. 神称光为昼，称暗为夜，有晚上，有早晨，这是头一日。老母娘上帝阿拉万物之真宰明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宰老母娘明明上帝老母娘生天生地生万物灵之真主宰，又称无生老母，又称明明上帝。上帝当知道，我们所敬奉的真神，就是四书五经所说的上帝。这神两字，上帝字音虽不同，意思却是一样。就如大雅所说的因之谓丧失，克配上帝。朱子说上帝就是天的主宰。小雅上说按形体而论，就叫做是天；按主宰而论，就叫做是地。既是朱子和程子两个讲解，和真神两个字的意思是一样，就可以明白我们所敬奉的真神，就是年间的圣人所敬奉的上帝。基督教辟邪归正论第56页，老母娘清净经云：大道无形，生育天地，可知天地然出自于道，未有天地先有此道。道德经首母章第52，天下有始，以为天下母。既得其母，以知其子，父守其母，莫身不在。皇母训子十戒，三戒为道独尊我独尊，生克制化老身份。三戒十方母为主，养育圣凡一灵根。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道创天地而与天地同在，自性佛即是灵，看不见抽象，但是它却存在每一位十方善知识的身上。所谓道化成肉身，在我们中间，天主佛与自性佛主耶稣对父神说：正如你父在我里面，我也在你里面，使他们也在我们里面。约翰17:21，道德经成章第25，有物混成，先天地生，即七辽息，独立而不改，周行而不殆，可以为天地母。吾不知其名，自之曰道，强为之名曰大。大曰始，始曰远，远曰反。故道大，天大，地大，人亦大。宇中有四大，而人居其一焉。人法地，地法天，天法道，道法自然。大万军之耶和华说：从日出之地到日落之处，我的名在外邦中必尊为大。在各处人必奉我的名烧香。马拉基书1:11，老子曰：道大，天大，地大，人亦大。道德经混成章第25，皇母老母娘即是无极老母，无极老祖，无生老母。皇母天父，天上的父耶和华万军之耶和华神，上帝真神阿拉
阿拉真神主、真主、造物主为皇上帝，明上帝造真理。老母娘慈训明灵异变光上帝赐而真藏无量慈怀传意旨清虚大化救援皇至尊无上威灵力至圣心法复贤良三界法与慈云布十方共沐朝母娘万灵归根乐欢喜真载无为居天堂老母娘上帝阿拉万物之真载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载一点明上帝圣号之意义明是代表先天纯阳光明本性，所以明不为是超越现象界的明，且是内在的明。超越现象界的明为天命，内在的明为人具足的本性良知。上帝即宇宙的最高主宰，他是诸天神圣三世诸神之本，也是宇宙唯一至尊的神。他不但是灵性之根源，也是创造宇宙生育天地运行日月长养万物的大主宰。在人而言，亦如无人本具之本性良知，如地尧之大仁，虞舜之大巧，夏禹之大功，文王之大德，周公之大才，老子之感应，孔子之忠恕，释迦之能静，耶稣之博爱，穆圣之清真，观音之大慈，世子之喜舍，文殊之大智，普贤之大行，弥陀之平直，观圣之刚正，纯阳之虚明，五目之精中等十方众圣，三世诸佛，一切奥义妙理，无量智慧功德，神通妙用，全是由上帝的性体中流露出来的。上帝的性体尽虚空遍法界，我们所看到的一切，所看不到的一切，全是上帝所变现的，所以我们时时刻刻都是与上帝同在的。上帝的灵光大而无极，范围天地，小而无内，细入无间。凡是日月星辰，江海景泉，白云彩虹，雨露霜雪，一花一木，一草一蛋，宇宙森罗万象，全在上帝的性海中。无量清虚形容明上帝是无量智慧之根本，无量妙行之本处，无量功德之源头，是真空妙有，虚灵不灭的至尊至圣神崇，其位为至尊至贵，至高无上的，敬奉其德是圆融完美无缺的。三界十方，三界是指欲界、色界、无色界。十方指东西北南西北西南上下，表上帝的性体尽虚空遍法界无所不在。 X 三界28天图万灵真在说明上帝的圣灵大而无极，范围天地小而无内，气入无间，为万有之本源，万化的真主宰。所以明上帝为一切生灵的大总持，在传统道场亦有尊称为无生老母
或以母字为代表，其意义如同明明上帝，具有形上义与形象义，为万物苍生生命的大本源头。三界十方万灵真在至尊至圣无量心虚言其本体尊崇其位敬奉其德载主其尊用在万灵不恒用在不无言为范其及情怂其大说明其相明明上帝母字与母同音同义，字形与父母字相近。母字的形义一点中加中是天下之大本，代表体；是阴阳，代表用。体用合一为母。有体无用的至中，有用无体乃直相，即体即用即用即体，体用合一，即是佛也。二点底代表无极，点代表真如本心。三点中线拉直透出圈外，表示超乎太极之外，贯乎太极之中。四点母字正转90度，表示先天灵性之母。先天母乃万灵主宰，灵性之母亲无形永久之如来自性。太极字的形义中是天下之大本，代表体。两点是阴阳，代表用。从代表极，众生阴阳同时心，代表真如本心。太极图各教圣人对老母娘的尊称，一点如叫天上帝、明明上帝为皇上帝等，中庸交涉之理，所以是上帝。天命之谓性，诗经小雅。明明上帝昭灵下土，大雅上帝灵汝无二耳心。书经汤告为皇上帝，降中于下民，若有恒性。二点教大日如来毗卢遮那无生等法华文具会本法身如来名毗卢，此翻译片一切处，贪经一问品，若物无生顿法，见西方只在刹那。大日经书亦云：梵音毗卢遮那者，是日之别名，即除安片名之意也。同16曰：所谓毗卢那者，日也。如世间之日，能除一切暗明，而生长一切万物，成一切众生是也。今法身如来亦复如是，故以为也。三点道教无道无极天等，道德经有物混成，先天地生，即七辽息。独立而不改，周行而不殆，可以为天下母。吾不知其名，自之曰道。天下万物生于有，有生于四点业教真人耶和华天主天父上帝等。圣经创世纪，上帝照自己的形象创造了人。五点回教阿拉真主，乌克兰经卷奉大人此真主之名。六点先大道无生老母明明上帝无量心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在真主古兰经。如果你问他们谁创造了天地，
服了日月，他们必定说真主二有六义。如果你问他们谁从云中降下雨水而借雨水使一死的大地复活呢？他们必定说真主二有六三。真古兰经他是真主，是独一的主，一二一真主是万物所仰赖的，一二二他不生也不被生，一二三没有任何物可以与他匹敌，一二四真神道上帝生命在他头，这生命就是人的光，内光是真光，这亮一切生在世上的人的人不是从嫌弃生的，不是从情欲生的，也不是从人意生的，乃是从上帝生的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约翰福音14:9-13:14耶和华 Yahweh 耶和华 Yahweh 的称呼在原文之意义乃是自有拥有的他，亦即不生不诸天之国与神为诸天之国上的主宰，母居里天，在诸天之上为万灵真宰，诸天之国与神之国，宇宙能量，整个宇宙充斥着动的能量，除了此舞动的能量，我们的宇宙一无所有。在某个时间点，这些能量分成许多有知觉的能量与无知觉的能量，从而有以分为二，就对立。斯瓦米维达帕若提 Swami Vedabharati 着诸火瑜伽约翰一书第4章第13节，神将他的灵赐给我们，从此就知道我们是住在他里面，他也住在我们里面。约翰一书3:24遵守神命令的，就住在神里面，神也住在他里面。我们所以知道神住在我们里面，是因他所赐给我们的圣灵。神的灵住在我们里面，何处约翰一书与约翰福音在文体上颇相似，因此可能是来自于同一个作者。福音书作者约翰，神上帝老母娘的灵住在我们里面。圣经创世纪提到上帝创造天地万物的情形，创造人和华神用地上的尘土造人，将生气吹在他鼻孔里，他就成了有灵的活人。创世纪275教禅道佛家所言正法掩藏灵山柳之净瓶主人真主人真如等等，儒家所言大学之道三人之行天命等等，道家所言古神仆玄牝入庙之门等等，回教所言阿米木两木米木回之地等等，基督教言十字架用火施洗感恩等等。对于以上所谈之名词，没有求道的人是无法体悟的，所以说摸得着根的成佛祖。
摸不着根的瞎修行，而道就是万教所要找的根。个根如没有经活佛师尊明师之点，是无法找到的。可见求道的重要，经典印证亦无有正法掩藏，涅盘妙心，实相无相，为妙法门，无立文字，教外别传。二佛在灵山莫远求，灵山只在汝心头，人人有个灵山塔，好像灵山塔下修。正法密传世尊在灵山会上拈花示众，是时众皆默然，为迦摄尊者破颜为笑。世尊曰：无有正法掩藏，涅盘妙心，实相无相，为妙法门，无立文字，教外别传。主摩诃迦世尊至多子塔前，命摩诃迦摄分座另座，以僧伽梨为之。遂告曰：吾以正法掩藏，逆复于汝道时。吾登会元卷1佛释迦牟尼佛著僧伽梨比丘31之一，华译为众句11，又称为大一，由9条至25条制成，是作大法会。或是见国家元首重臣时所穿的正法密传会能及会祖义。三无入世，足以袈裟遮围，不令人见。为说金刚经，至因无住而生其心，能言下大悟，一切万法不离自性。遂起祖言和其自性本自清净，和其自性本不生灭，和其自性本自具足，和其自性本无动摇，和其自性能万法祖之物本性。谓慧能曰：不是本心，觉法无异。若是自本心，见自本性，即名丈夫天人师佛。 The lamp of the body is the eye. The lamp of the body is the eye. If therefore your eye is good, your whole body will be full of light. 马太福音第6章22，眼睛就是身上的灯。你的眼睛若了亮，全身就光明。台中国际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窄门圣经马太福音第7章1、3 Enter by the narrow gate, for wide is the gate and broad is the way that leads to destruction, and there are many who go in by it. 你们要进窄门，因为引到灭亡，那么是宽的，路是大的，进去的人也多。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窄门圣经马太福音第7章1、4 Because narrow the gate, and difficult the way which leads to life, and there are few who find it. 因到永生，那门是窄的，路是小的，找到的人也少。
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048L 佛家言不走正门，进入四生六道，胎生二牛马羊狗之类，卵生眼鸡飞禽之类，湿生口鱼水族之类，化生以马以蚊虫之类，泥丸公气天神，度其在世投胎为人，任母归根修道，目的在离苦的乐，唯有任母归根，方能超生了死生，登圣域神观，永脱苦海。母字为武，教皇母慈是这恩师，一指点杀身难报，重如山恩似海，实际心怀若不受指点，怎能脱苦？又怎能了生死？不受考灾，上超祖，下应缩权，行施力，各应当报大恩。尊师安排黄母10戒，第7戒，五教圣人提出了诚恳的呼吁，一点穆罕默德可兰经文难了死，肃拜真师反饶西。2点耶稣基督圣经空是玄真义，赞美诗词作高歌。3点太上老君道德5前卫严谨，肃拜公常早归根。4点释迦牟尼真空非空，法非法，如然在世。个5点孔老夫子雄神之化之奇，定静安律见本源，古人白绿红莲花。3角原来一家3大圣人发庆礼，得了巧妙，回老家务又本末，是有终始之所先后，则敬道矣。信教不爱修道，但不宜只有信教耽误修道，本末倒置。实在可惜点老母娘的奥妙道，在使逆东郭子问于庄子曰：所谓道，呜呼！在庄子曰：无所不在。东郭子曰：其而后可。庄子曰：在有矣。曰：何其下也？曰：在提百。曰：何其欲下邪？曰：在瓦辟。曰：何其欲甚邪？曰：在止。逆。东郭子不听。庄子曰：夫子之问也，故不及直。正或之问于间，是虑兮也。每下欲况，汝为莫彼，无乎陶物。指道若是，大言亦然。周天人3者，一名同时，其之义也。庄子之备有第22老母娘的心声，13山户子里，难得矣。母训子10戒，1戒亦当初天未分，混沌未探妙明，明无人，我空空一团。96亿元佛子先天同聚，无忧愁无烦恼，自在安然。先兄弟先姐妹生来伴随母，来随母去离身边，极乐国任逍遥，随意玩耍，乘青龙跨彩凤，无量尊严，不惧寒，不惧暑，无数无管，无阴阳，无对待，至理纯然，暇无事动遨游。仙妙境卷来，或下棋，或将琴弹的是仙桃，点琼将玉一穿的是登云鞋，仙衣仙山，
老母娘的心声。二、论无极为圣欲至善宝，静静而应通，万化万类根源。自从那骄子或气数以道为母，我命七佛治理坤乾，万八在气数并天使成就，又在指丑会满地是完全清气，升为天盘部至心着气，行为地海山川至明会天地交日月和道会阴阳和阴晕万类生全，此即是先天妙开辟之本，无极静态及动黄及坤乾老母娘的心声。三、道即理理即道虚灵之妙道生一生二，二又生三，一本散万数灾，自无不有一奥妙神天意难尽言。天即成，地即立，万物其北东土，无人焉。缺少女男，那时节为母，我无奈之处，方舍我九六子七将。凡皆屡次的开元佛东补而下来一次，反一次不肯，反奈何为母？我造下且九三山坡红醉了菩萨，佛难设一个大仙池，其来洗澡，趁机会先一修为理焉。众佛自酒醒来，不见母面，又不见仙衣鞋，可在哪边？老母娘的心声。四、为娘为后原子换众等素东丹墨要在脸，如若是仙衣鞋交与尔等尔，哪个亦不肯在世至凡折树枝和树叶，遮寒地冷，饿了吃松果子，可饮清泉。众佛子如要回悲哀悲叹，问母我至何时方把家还母？言三其末大开不度，轻烧书清以性轻度佛缘，当道乃为救良善，降劫乃为收恶煞，血泪以于叹子归。须用真心体会娘的心声，莫结识其把握经片效圣法前，不为考验坚守愿解共赴龙华，极乐国任逍随然耍成青龙化彩凤，无量尊严在理天极乐之天国里，任意逍遥游玩，随意玩耍，成其青龙，化作彩凤，任意去来，显现无量尊贵与庄严，不惧寒，不惧暑，无数无管，无阴阳，无对待，至理纯然理天，无寒无冷热，总是恰是温度，无拘无束，亦无阴阳之对待，只有纯然一团理气。理天以跳脱一切阴阳对待，故无阴阳寒暑之分别对待，自性至理纯然，通达无碍，故无数无管，暇无事，任遨游先天妙境门卷来，或下棋，或将情谈然下无事，任游上仙美智，或下棋娱乐，或谈情消遣，理天之境无闷卷之事，举凡一切活动皆随心之所至，意之所而为。吃的是仙桃，我琼浆玉液；穿的是穿云鞋仙衣仙衫，吃的是仙桃仙果；喝的是琼浆玉液，穿的是仙衣仙鞋。
仙桃果，蟠桃之果实，亦称仙桃。蟠桃实州即东海，有山名杜所山，上有大桃树，盘曲3000里，曰盘木。武帝内传7月7日，西王母将以仙桃4颗与帝，帝时折收其颗，欲种之。母曰：此桃3000年一时，中下地薄，种之不生。帝乃止。论无己为圣欲至善宝净净而因空万化万类根源理天是至善宝地，是无极的境界，至圣之疆域。此地至虚至静而空万物之造，是一切万物之根源所在。自从那骄子会气数以道为母，我命七佛治理坤乾1元12，会子会开天丑会替地寅会生人卯会辰巳会午会未会申会人灭酉会地灭戌会天灭亥会混沌每会各10800年。1元共129600年。七佛治世，三佛收元，七佛治世南方是爱佛6000年，北方生玉佛4800年，即10800年。卯东方甲三春佛3720年，西方有长庚佛7080年，即10800年。辰西北方空谷佛5284年，东南方龙野佛5516年，即10800年。四会东北方祭天佛5800年，伏羲是代理佛500年，即6300年。五会中三佛收元然灯古佛清阳旗，掌天盘莲慈会家文佛弘扬旗，掌天盘灵山会弥勒古佛白杨旗，掌天盘龙华18000在系数天始成，又代指丑会满地安全子开天10800年，天成就丑会替地10800年，地完全至为会数尽，至是圆满。母会元灵收回，会灭地，戌会灭天，亥会重回混沌星气，生为天盘部，至星斗浊气，降为地土海山川清清之气，上升则为天。满天布满着河汉星斗，此为气界所居之处。重浊之气下降则为地，大地为重浊之气所凝结而成，形成了土海山川，此为象界所居之处。至寅会天地交日月和照会阴阳和阴晕，万类生全子会开天，丑会替地，以完成阴阳二气之分案。寅未之时，天地阴阳之气相交，日月叠相交替，阴阳阴晕而欲生万物品类。此即是先天妙开辟之本无极静态及动黄及温前，此即是先天妙理开天辟地之本源。无极主静，属理天；太极主动，属气天；黄极主化，属象天。
道即理理即道虚灵之妙道生一一生二二又生三道即是理理即是道至虚至灵万物本源之奥妙运用道本虚灵能生一一能生二二能生三三能生万物无极生太极太极生两仪两仪生三才三才者天地人万物因之而生生化万物图 LCC_LCC_2 意图象集生化5万点 JPG 天既成既万物其北东土地无人焉缺少女男天地既成万物以其备这就是向天亦称作活世界堪苦世界苦海此岸东土等等名称不一而足这世界被创立之后尚无人焉缺少男女整个世界乏人管理统治那时桀为母我无奈之处方舍我九六子七降凡间由于天地有定数会开天会平虚有人降生时机已至老母娘亦有无奈之处才舍下皇母之九六元胎佛子以其降临凡间接受重力屡次的差援佛东土而下来一次反一次不肯至凡于是老母娘每次差遣援佛子下凡降临东土每来一次又回去一次就是不肯留下来理凡间东土无奈何为我造下解救三山坡洪罪了菩萨佛身在无可奈何之下老母娘只好造下解救在三山坡洪罪了原本就是佛菩萨的原胎佛子设一个大仙池其来洗澡之机会先一携收回礼天老母娘还设一个大仙池好让大家一起来洗澡趁机会将大家的身衣先鞋都收回礼天众佛子又醒来不见母面又不见仙衣鞋可在哪边众佛子就醒之后却见不到老母娘又不见仙衣仙鞋为娘我悲痛泪缘子呼唤尔众等速东奔莫要再怜老母娘因为要与中原胎佛子分离故而心中感到悲痛而流泪并且呼唤众佛子速速往东土而去千万别再留恋于礼天之舒适自在如若是先一邪教与尔等尔哪个亦不肯再是临凡老母娘若把先一先邪交给原胎佛子则又没有一个肯降临凡间留下来治理世界遮住之和树叶遮寒地冷饿了失踪国子可隐心全到了凡间若天气寒冷就折些树枝和树叶来遮盖身体以御寒地冷若肚子饿了就取松子果子吃口渴了就取清凉泉水喝众佛子如调回悲哀悲叹母
我至何时方把家还？众佛子听了老母娘如此吩咐，皆不掉魂，一般悲伤地哀嚎叹息，纷纷问老母娘：我们到什么时候才能回家呢？母言答：三期末打开普渡清烧书清寂信清度佛缘。老母娘回答：到三期末节大开普渡的时候，老母娘会亲自烧书寄信给大家，并且亲自来度化动员胎佛子，告一回家之路。家相信书皇母训子师戒以及仙佛圣群都是皇母烧书信度化佛子众生。众儿女心有一悲，生大放为母。我且合同赋予。黄元听了母娘的话语，众元胎佛子心中有存惊疑，悲伤地放声大哭。老母娘见众佛子如此惊疑悲痛，于是写下了同给众元佛子，以为将来回天之凭证。求道时的合同皆是凭证。自此，我元佛子东土而奔至世界为男女在地人焉。从此，皇母之元胎佛子便向东土奔驰而去，点治理世界，或为男，或为女，并传递人间烟火。母子分各东西，好不难过。自此，我众佛子受尽熬煎子各分东西，令老母娘内心好难过。而众佛子自此以后却尽渐的折磨与煎熬。唐李白骨风师名利图煎熬，安的咸鱼不。至今时区只算6万年，载每想而在世苦，母亲难安。自三山托一别到现在，区只算来已有6万年了。自寅会生人以来，至今未知出，已将近6万年时光。每每想起众佛子在世间受苦，母亲就难以安舒。一别千古，一别6万多年。今时夏运也至为母，降道差三佛半末，后普渡收圆。现在时运已经到了，为换回在世间受苦的元佛子，老母娘放下了大道，指引众生回天之路，并差遣三佛办理末后一着的普渡收圆。三佛燃灯不佛释迦牟尼佛弥勒佛，如何与老母娘同在一任理时修一理，不依人修道，任指真一人一出错，一理是良心二行不了，愿天不能言，地不能语，人能弘道，非要弘人论而的敦厚善良，造就母的完美圆满儿的光明坦荡，照耀母的灵明清虚，儿的柔和宁静凝聚，母的慈悲感应，儿的知感恩建立母的欢乐喜乐，儿的无私无我辉映，母的无边无量，儿的屹立不摇弃入，母的永垂不朽。本尊与分身关系。On call. 资料来源网址
//drive.google.com/file/d/0b_cas1z.view pref equals to and equal 1 and age equals 095389915047674483005。认识老母娘天上帝是否存在。天古人认为天是有情感能思想的在者。孔子说过，或罪于天，无所导也。所作所为得罪了上天，有违天理，那么祈祷再多也是没有用的。于所否者，天厌之，天厌之做了违背良心的事情，上天就会唾弃我为为乎？为天为大，伟大啊！只有天最高大。天孔子、孟子思想，天似乎也是能安排一切的主宰。孟子也说过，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劳其筋骨，饿其体肤，空乏其身，行拂乱其所为，所以动心忍性，增益其所不能。道大道无形，生育天地；大道无情，运行日月；大道无名，掌掌万物，无不知其名，想名曰道。现今有一位真神，自从造天地以来，神的永能与神性是明明可知的，自己是眼不能见，但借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晓得，叫人无可推诿。罗马书第1章第20节，我们要如何向人证明真正有一位上帝的存在？虽然上帝的存在不需要也不可能用人的方法来证明，但是很多人都不由自主地相信宇宙当中必然有一位冥冥中主宰。在我们生活经验中，当我们尽了所有的努力，常常会带着期望说谋事在人，成事在天，生死有命，富贵在天。当事情不太顺利时，我们也常安慰自己说天无绝人之路，若是情已经绝望了，我们只好叹其天不从人愿。最后事情若起死回生时，我们会高兴地说天理昭昭，老有眼。有一位真神上帝看不见的，并不表示就不存在，如空中有许多电波承载着美妙的音乐影像，虽然看不见电波，只要能借着适合方法收音机电视，我们不但能知道电波的存在，而且能与这些电波有正确的接触。上帝虽然是我们肉眼所不能见，但借着他所创造的浩瀚宇宙和微妙自然，我们就能知道有一位真上帝，万物的创始者；有一位真神太初有道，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这道太初与神同在，万物是借着他造的，凡被造的没有一样不是借着他造的。新约约翰福音1章圣经创
日期1.01分 tilde 5 general 1:1 起初神创造天地， general 1:2 地是空虚混沌渊面黑暗，神的灵运行在水面上。 general 1:3 神说要有光，就有了光。 general 1:4 看光是好的，就把光暗分开了。 general 1:5 神称光为昼，称暗为夜，有晚上，有早晨，这是头一日。老母娘上帝阿拉万物之真宰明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宰老母娘明明上帝老母娘生天生地生万物，为天地万物生灵之真主宰，又称无生老母，又称明明上帝。上帝当知道，我们所敬奉的真神，就是四书五经所说的上帝。这真神2个字和上帝2个字，音虽不同，意思是一样。就如大雅所说的音之谓丧失，克配上帝。朱子说上帝就是天的主宰。小雅上说按形体而论，就叫做是天；按主宰而论，就叫做是地。既是朱子和程子2个讲解，和真神2个字的意思是一样，就可以明白我们所敬奉的真神，就是古年间的圣人所敬奉的上帝。基督教义协归正论第56页，老母娘清净经云：大道无形，生育天地，可知天地之源出自于道，未有天地，先有此道。道德经首母章第52，天下有事，以为天下母。既得其母，以知其子，父守其母，莫身不殆。皇母训子10戒，3戒为道，独尊我独尊，生克制化老身份。3戒是母为主，欲凡一灵根。道生1，一生2，二生3，三生万物。道创天地而与天地同在，自性佛，即是灵，看不见抽象，但是它却存在每一位十方善知识的身上。所谓道化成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天主国与自性佛主耶稣父神说，正如你父在我里面，我也在你里面，使他们也在我们里面。约翰17:21，道德经混成章第25，有物混成，先天地生，极其良息，独立而不改，周行而不殆，可以为天地母。吾不知其名，自之曰道，强为之名曰大。大曰始，始曰远，远曰反。故道大，天大，地大，人亦大。欲中有4大，而人居其一焉。人法地，地法天，天法道，道法自然。
大万军之耶和华说：从日出之地到日落之处，我的名在万邦中必尊为大，在各处人必奉我的名烧香。马拉基书1:11，老子曰：道大，天大，地大，人亦大。道德经汇成章第25。皇母老母娘即是无极老母，无极老祖，无生老母。皇母天父，天上的父也。和华万军之耶和华神，上帝真神。阿拉真神主，真主，造物主，为皇上帝，明上帝造真理。老母娘慈训，明灵义典，上帝赐而珍宝藏，无量慈怀传一旨，清虚大化，救援皇治，尊无威灵力圣经法，复贤良三界法，与慈云布十方，共沐朝母娘，万灵归根乐欢喜，真载无为居天堂。老母娘上帝，阿拉万物之真载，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圣三界十方，万灵真载，一点明上帝圣号之意，以明是代表先天纯阳光明本性，所以明不为是超越现象界的明，且是内在明。超越现象界的明为天命，内在的明为人具足的本性良知。上帝即宇宙的最高主宰，他是诸天神圣三世诸神之本，也是宇宙唯一至尊的神。他不但是灵性之根源，也是创造宇宙生育天地运行日月长养万物的大主宰。在人而言，亦如无人本具之本性良知，如帝尧之大仁，虞舜之大巧，夏禹之大功，文王之大德，周公之大才，老子之感应，孔子之忠恕，释迦之能静，耶稣之博爱，穆圣之清真，观音之大慈，世子之喜舍，文殊之大智，普贤之大行，弥陀之平直，关圣之刚正，纯阳之虚明，五目之精中，等十方众圣，三世诸佛，一切奥义妙理，无量智慧功德，神通妙用，全是由上帝的性体中流露出来的。上帝的性体尽虚空遍法界，我们所看到的一切，所看不到的一切，全是上帝所变现的，所以我们时时刻刻都是与上帝同在的。上帝的灵光大而无极，范围天地，小而无内，细无无间，凡是日月星辰，江海井泉，白云彩虹，雨露霜雪，一花一木，一草一蛋，宇宙森罗万象，全在上帝的性海中。无量清虚形容明上帝是无量智慧之根本，无量妙行之本部，无量功德之源头，是空妙有，虚灵不灭的。至尊至圣世尊崇其位为至尊至贵，至高无上的，敬奉其德是圆融完美无缺的。三界十方，三界是指欲界、色界、无色界。
十方指东西南北东南西北东北西南上下，表上帝的性体尽虚空遍法界无所不在。 X 三界28天图万灵真，在说明上帝的圣灵大而无极范围，天地小而无内气入无间，为万有之源，外的真主。所以明上帝为一切生灵的大总持，在传统道场亦有尊称为无生老母，或以母字为代表，其意义如同明上帝，具有形上义与形象义，为万物苍生生命的大本源头。三界十方万灵真，在至尊至圣无量心虚言其本体尊崇其位敬奉其德载主其尊，用在万灵见不恒，在不言为范积极形容极大说明其相明上帝母字与母同音同义，字形与古母字相近。母字的情义一点中加中是天下之大本，代表体阴阳，代表用和一为母，有体无用则至空，有用无体乃直相，即体即用即用即体，体用合一即是佛也。二点代表无极，点代表真如本心，三点中现直透出去外，表示超乎太极之外，贯乎太极之中。四点母字正转90度，表示先天灵性之母。先天母乃外灵主宰，灵性之母亲无形拥有之如来自性。太极字的情义是天下之大本，代表体。两点是阴阳，代表用，从代表无极，众生阴阳从直心代表真如本心。太极图各教圣人对老母娘的尊称，一点如叫天上帝、明上帝为皇上帝等，中庸交涉之礼，指上帝命被请师小雅明上帝昭灵下土，大雅上帝灵汝无二耳心。书经汤告为皇上帝，降中于下民，若有恒性。二点佛教大日如来毗卢遮那无生法华文具会本法身如来名毗卢，此安以片一切处。贪经一问品，若悟无生顿法，见西方只在刹那。大日经书亦云，梵音毗卢遮那者，是日之别名，即除安片名之意也。同16曰所谓毗卢那者，日如日间日，能除一切暗明而生长一切万物，成一切众生是也。今法身如来亦复如是，不以为喻也。三点道教无道无极天尊等，道德经有物混成，先天地生，即悉了悉独立而不改行而不败，可天下母无不成，自之曰道。天下万物生于有，有生于无，
4点也叫真神耶和华天主天父上帝等。圣经创世纪，上帝照自己的形象创造了人。5点叫阿拉真主。荷兰经卷一奉大人大慈真主之名。6点先天大道无生老母，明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宰。真主古兰经，如果你问他们谁创造了天地，制服了日月，他们必定说真主。296你谁从云中降下雨水，而借雨水使已死的大地复活呢？他们必定说真主。2963真主古兰经，他是真主，是独一的主。112真主是万物所仰赖的。1122他不生也不被生。1123没有任何物可以与他匹敌。1124真神道，上帝生命在他头，这生命就是人的光，内光身照亮一切在上的人。这等人不是从血气生的，不是从情欲生的，也不是从人意生的，乃是从上帝生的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约翰福音1491314耶和华耶和华的称呼，在原文之意义乃是自有拥有的他，亦即不生不灭诸天之国与神之国，神为诸天之国之上的主宰，母居里天，在诸天之上为万灵恩宰。诸天之国与神之国，宇宙能量，整个宇宙充斥着舞动的能量。除了此舞动的能量，我们的宇宙一无所有。在某个时间点，这些能量分成许多有知觉的能量与无知觉的能量，从而有以分为二，就对立。斯瓦米维达帕若提者着火于家约一书第4章第13节，神将他的灵赐给我们，从此就知道我们是住在他里面，他也住在我们里面。约翰一书3点24分，遵守神命令的，就住在神里面，神也住在他里面。门所以道住在我们里面，因他所赐给我们的圣灵。神的灵住在我们里面何处？约翰一书与约翰福音在文体上颇相似，因此可能是来自于同一个作者。福音书作者约翰，神上帝老母娘的灵住在我们里面。圣经创世纪提到上帝创造天地万物的情形，创造人时，耶和华神用地上的尘土造人，将生气吹在他鼻孔里，他就成了有灵的活人。创世纪275教产道佛家所言正法典藏灵山柳枝净瓶主人翁真主人真如等等。
儒家所言大学之道，三人之行天命等等，道家所言谷神荼毒玄牝众妙之门等等，回教所言阿米木亮木米木回回之地等等，基督教言十字架用火施洗窄门等等，对于所谈之词，没有求道的人是无法体悟的。所以说摸得着根的成佛祖，摸不着根的瞎修行，而道就是万教所要找的根。个根如没有经活佛师尊名师指点，是无法找到的。见道的重要，经典印等亦无有正法掩藏。涅盘妙心，实相无相，为妙法门，无立文字，教外别传。二佛在灵山莫远求，灵山只在汝心头，人人有个灵山塔，好像灵山塔下修。正法密传世尊在灵山会上，莲花示众，至时众默然，为他摄尊者言为笑。世尊曰：无有正法掩藏，涅盘妙心，实相无相，为妙法门，无立文字，教外别传。复主摩诃迦舍，世尊至多子塔前，命摩诃迦舍分作令作以僧伽以为之。遂曰：以法掩藏，逆复于汝当护持。五灯会元卷17佛释迦牟尼佛著僧伽梨比丘31之一，华译为众句11，又称为大一，由9条25条制成，是作大法会，或是遣国家元首重臣时所穿的。正法密环能及足以。三无度是，足以袈裟遮为，不令人见。为说金刚经，至因无所度而生其心，慧能言下大悟一切万法不离自性。废其祖言和其自性本自清净和其自性本不生灭和其自性本自具足和其自性本无动摇和其自性能生万法组之物本性。谓慧能曰：不是本心，学法无益。若是自本心，见自本性，即名照天人师佛。The lamp of the body is the eye. The lamp of the body is the eye. If therefore your eye is good, your whole body will be full of light. 马太福音第6章22节，眼睛是世上的灯，你的眼睛若了亮，全身就光明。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窄门圣经马太福音第7章1-3 Enter by the narrow gate, for wide is the gate and broad is the way that leads to destruction, and there are many who go in by it. 你们要进窄门，因为引到灭亡。那门是宽的，路是大的，进去的人也多。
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窄门圣经马太福音第7章14 Because narrow is the gate and difficult is the way which leads to life, and there are few who find it. 因到永生，那门是窄的，路是小的，找到的人也少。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048L. 佛家言不走正门，进入46道，贪二牛马羊狗之类卵生眼鸡飞禽之类湿生口鱼虾水族之类化生乙马银虫之类泥丸公气天神度一在世投胎为人认母归根修道目的在离苦的乐为有认母归根，方能超生了死生登圣域贤官，永脱苦海。母自垂武，教皇母慈是这恩师一指点杀身难报重如山恩似海，实际心怀若不受师指点，怎能脱苦？又怎能了生死？不受考灾，上超祖，下应孙，全凭师力，各应当报大恩。尊师安排黄母10届第7届五教圣人提出了诚恳的呼吁，一点穆罕默德可兰经文难了速真师反饶西2点耶稣基督圣经空是玄真义，赞美诗词作高歌3点太上老君道德5前卫严禁，素拜公常早归根4点是阿牟尼真空非空法非法，如然自在是个5点孔老夫子雄神之化之其旨，定静安律见本源古人云白藕绿叶红莲花，三角原来是一家3人发庆礼，得了巧妙回老家务有本末，事有终始，之所先后则敬道矣。信教不爱修道，但不宜只有信教耽误修道，本末倒置，实在可惜。点老母娘的奥妙道，在使逆东坡子本于庄子曰所谓道，呜呼在庄子曰无所不在，东坡子曰其而后可，庄子曰在蝼蚁，曰何其下也，曰在蹄百，曰何其欲下茄，曰在瓦辟，曰何其欲甚茄，曰在食逆。东坡子不应，庄子曰夫子之问也，故不及直。正火之问于监视律系也，每下狱况汝为莫必无毫物，只道做事，大言亦然。周天贤3者，一名同时，其之义也。庄子之备有第22老母娘的心声，13山坡母子离乃不得已。黄母训子10届，1届
忆当初天未分，混沌未判，渺冥冥无人，我空空一团。96亿元佛子，先天同聚，无忧愁，无烦恼，自在安然。先兄弟姐妹生来伴，母来随母去不离身边，极乐国任逍遥，随意玩耍，成青龙化彩凤，无量尊严，不惧寒不惧暑，无数无管，无阴阳，无对待，至理纯然，侠志遨游仙天妙你们卷来，或下棋，或将琴弹，吃的是仙桃点琼，将玉一穿的是登云鞋，仙衣仙衫，老母娘的心声。2论无极为圣域，至善宝，静静而应通，外化万类恩。自从那教子会气数以道为母，我命七佛治理坤乾，万八在气数并天使成就，又待指丑会满地是完全清气，升为天盘部，至星斗浊气，降凝为地湖海山川，日明会天地交日月和照会阴阳和阴晕，万类生全，此即是先天妙开辟之本，无极静态及动黄及坤乾老母娘的心声。3道即理理即道虚灵之妙生，1生2又生，3一本散万殊哉，自无入有其奥妙，是神千亿难尽言。天即成，地即立，万物其北东土，无人焉，缺少女男，纳时节为母，我无奈之处，方舍我96子七将，凡间屡次的差援佛东土，而下来一次反一次，不肯至，凡奈何为母，我造下且93山坡洪，醉了菩萨佛南设一个大仙池，其来洗澡，趁机会天一邪收回礼，天众佛自救醒来，不见母面，又不见仙一邪，可在颠倒母娘心中。4为娘我悲痛泪源子呼唤耳众等速东奔，莫要在脸，如若是先一邪教与尔等耳，哪个亦不肯在是至凡折树枝和树叶，遮寒地冷饿了失踪子隐心全佛子如要回悲哀悲叹，问母我至何时方把家还母，言答3期末，打开普度清烧书清寂，请清度佛缘，降到乃为救良善，降劫乃为收恶煞，血泪以于叹子归，须用真心体会老母娘的心声。末节时即我今现效圣法前，不为考验坚守愿解，共赴龙华极乐国任逍遥，随意玩耍，成青龙化彩凤，无量尊严，在理天极乐之天国里，任意逍遥游玩，随意玩耍，成其青龙化作彩色凤凰，任意去来，显现无量尊贵与庄严，不惧寒不惧暑，无数无管，无阴阳，无对待，至理纯然，理天无寒暑冷热，总是恰至温度，无拘无束，亦无阴阳之对待，只有纯然一团理气。理天以跳脱一切阴阳对待，故无阴阳寒暑之分别对待，自性至理纯然，通达无碍，故无束无管。
暇无事，任遨游先天妙境门卷来，或下棋，或将琴弹弦，暇无事则任意遨游，观赏先天美妙景致，或下棋娱乐，或弹琴消遣。李恩之境无闷倦之事，具凡一切活动皆随心之所至，意之所乐而为之。吃的是仙桃果琼浆玉一穿的是穿云鞋仙衣仙衫，吃的是仙桃仙果，喝的是琼浆玉液，穿的是仙衣仙鞋。仙桃果蟠桃之果实，亦称仙桃。蟠桃实洲以东海有山，名杜所山，上有大桃树，蟠区3000里，曰蟠母。武帝内传7月7日，西王母将以仙桃4颗与帝，帝时折收其核，欲种之。母曰：此桃3000年一时，中下地薄，种之不增。帝乃止。论无极为圣欲至善宝净净而因空万化万类根源理天是至善宝地，是无极的境界，至圣之疆域。此地至虚至境，感而遂通万物之造化，是一切万物之根源所在。自从那骄子会气数以道为母，我命西伯己坤前1元12，会子会开天丑，会替地寅，会生人卯，会辰会巳，会午，会申，会人灭酉，会地灭戌，会天灭亥，会混沌昧，会各10800年。1元共129600年。7佛至世，3佛收元，7佛至世南方是爱佛6000年，北方登玉佛4800年，即10800年。卯会东方甲三春佛3720年，西有长庚佛7080年，即10800年。辰会西北方东古佛5284年，东南方龙野佛5516年，即10800年。四会东北方祭天佛5800年，伏羲是代理佛500年，即6300年。五会中三佛收元燃灯古佛青阳旗掌天盘，莲慈会释迦文佛弘扬旗掌天盘，灵山会弥勒古佛白羊旗掌天盘，龙华会万八在气数足天使成就，又带指丑会满地是完全子会开天10800年，天成就丑会譬10800年。地完全智慧会数景，智是圆满。母会元灵收回，又会灭地，虚会灭天，亥会重回混沌星气，生为天盘部，至星斗浊气，讲名为地湖海山川清清之气，上升则为天。满天不满者河汉星斗，此为气界所居之处。重浊之气下降则为地，大地为重浊之气所凝结而成，形成了湖海山川，此为象界所居之处。
至阴会天地交日月和，照会阴阳和阴晕，万类生全，子会开天，丑会辟地，以完成阴阳二气之分判。寅会之时，天地阴阳之气相交，日月叠相交替，阴阳阴晕而欲生万物品类。此一是天妙开辟之本无，即静态即动黄即坤乾，此即是先妙理。开天辟地之本源，无极主静，属理天；太极主动，属气天；黄极主化，属象天。道即理即道虚灵之妙道，生一生二又生三道，即至理即道，至虚至灵，万物本源之奥妙运用。道本虚灵，能生一能生二能生三能生万物。无极生太极，太极生两仪，两仪生三才，三才者天地人，万物因之而生，生化万物图。e://LCC_LCC-_. 意图象极，生化5万点。JPG 天既成，地既立，万物其备，东土里无人焉，缺少女男，天地既成，万物以其备，这就是象天，亦称活世界、堪苦世界、苦海、此岸、东土等等名称，不一而足。这是界被创立之后，尚无人焉，缺少男女，整个世界乏人管理统治。那时桀为母，我无奈之父方舍我就6子7将，凡间由于天地有定数，子会开天，丑会辟地，寅会需要有人降生。时机已至，老母娘亦有无奈之处，才舍下皇母之96元胎佛子，以其降临凡间，接受种种历练，屡次的差援佛东土，而下来一次反一次不肯至，凡于是老母娘每次差遣援佛子下凡降临东土，每来一次又回去一次，就是不肯留下来治理凡间东土，无奈何为我造下也。3山坡洪罪的菩萨佛身在无可奈何之下，老母娘只好造下且救。在3山坡洪罪了原本就是佛菩萨的原胎佛子，设一个大仙池其来洗澡，趁机会先一结收为礼。天老母娘还设一个大仙池，好让大家一起来洗澡，趁机会将大家的仙衣仙鞋都收回礼天。众佛子就醒来，不见母面，又不见仙衣鞋，可在那边众佛子就醒之后，却见不到老母娘，又不见仙衣仙鞋，为娘我悲痛泪源子呼唤耳众等速东奔，莫要再敛老母娘，因为要与众原胎佛子分离，故而心中感到悲痛而流泪，并且呼唤众佛子速速往东土而去，千万别再留恋于礼天之舒适自在。如
若是先一邪教与尔等尔那个亦不肯再是平凡老母娘，若把先一先邪交给元胎佛子，则又没有一个肯降临凡间留下来治理世界。这树枝和树叶遮寒地冷，饿了吃松果子和饮清泉到了凡间。若天气寒冷，就这些树枝和树叶来遮盖身体，以御寒地冷。若肚子饿了，就取松子果子吃；口渴了，就取清凉泉水喝。众佛子如要会悲哀悲叹问母，我至何时方把家还？众佛子听了老母娘如此吩咐，皆如掉失了魂魄一般，悲伤地哀嚎叹息，纷纷问老母娘：我们到什么时候才能回家呢？母言答：三期末打开普度清烧书清寂信清度佛缘。老母娘回答说，等到三期末节大开普度的时候，老母娘会亲自烧书寄信给大家，并且亲自来度化众元胎佛子，告一回家之路。家相信书皇母训子师姐以及天佛圣训，都是皇母烧书信度化佛子众生。众儿女心由以悲生大放为母，我且合同赋予。皇元听了老母娘的话语，众元胎佛子心中有存惊疑，悲伤地放声大哭。老母娘见众佛子如此惊疑悲痛，于是写下合同给众元佛子，以作为将来回天之凭证。求道时的合同皆是凭证。自此，我元佛子东土而分至世界为男女灾地人焉。从此，皇母之元胎佛子便向东土分时而去，点治理世界，或为男，或为女，并传递人间烟火。母子分各东西，好不难过。自此，我众佛子受尽熬煎子各分东西，令老母娘内心好难过。而众佛子自此以后却受尽无限的折磨与煎熬。唐李白骨风师名利图煎熬，安得闲于不？至今时区只算6万年载美享，而在世苦母心难安。自三山托一别到现在，屈指算来已有6万年了。自迎会生人以来至今为止之初，已将近6万年时光。每每想起众佛子在世间受苦受难，皇母内心就难以安舒。一别千古，一别6万多年。今时下运也为母道差三佛半末后普度收圆，现在时运已经到了，为换回在世间受苦的元佛子，老母娘降下了大道，指引众生回天之路，并差遣三佛办理末后一佛的普度收圆。三佛燃灯古佛释迦牟尼佛、弥勒佛、
如何与老母娘同在一任理时修一理，不依人修道，任指真一人一出错，一理是良心，二行了天不能言，地不能语，人能弘道，非道弘人。结论而的敦厚善良，造就母的完美圆满，儿的光明坦荡，照耀母的灵明清虚，儿的柔和宁静凝聚母的慈悲感应，儿的知足感恩建立母的欢乐喜乐，儿的无私无我辉映母的无边无量，儿的屹立不摇弃入母的永垂不朽本尊与分身关系。 On call. 资料来源网址1-TTPS://drive.google.com/files/d/0b_447653315454305. 认识老母娘天上帝是否存在？天古人认为天是有情感能思想的存在者。孔子说过，或罪于天，无所导也。所作所为得罪了上天，有违天理，那么祈祷再多也是没有用的。予所否者，天厌之，做了违背良心的事情，上天就会唾弃我为乎。为天为大，伟大啊！只有天最高大天。孔子、孟子思想中，天似乎也是能安排一切的主宰。孟子也说过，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劳其筋骨，饿其体肤，空乏其身，情服乱其所为，所以动心忍性，增益其所不能。道大道无情，生育天地；大道无情，运行日月；大道无名，掌万物，无不知其名，想名曰道。清净经有一位真神，自从造天地以来，神的永能与神性是明明可知的，即是眼不能见，但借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晓得，叫人无可推诿。罗马书第1章第20节，我们要如何向人证明真正有一位上帝的存在？虽然上帝的存在不需要也不可能用人的方法来证明，但是很多人都不由自主地相信宇宙当中必然有一位冥冥中的主宰。在我们生活经验中，当我们尽了所有的努力，常常带着希望说谋事在人，成事在天，生死有命，富贵在天。当事情不太顺利时，我们也常安慰自己说，天无绝人之路，若事情已经绝望了，我们只好叹息天不从人愿。最后事情若起死回生时，我们会高兴地说，天理昭昭，老天有眼，有一位真神上帝，看不见的并不表示就不存在。如空中有许多电波承载着美妙的音乐影像，虽然看不见电波，
只要能借着适合的方法收音机电视，我们不但能知道电波的存在，而且能与这些电波有正确的接触。上帝虽然是我们肉眼所不能见，但借着他所创造的浩瀚宇宙和微妙自然，我们就能知道有一位真上帝，万物的创始者，有一位真神太初有道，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这道太初与神同在。万物是借着他造的，凡被造的没有一样不是借着他造的。新约翰福音1:13，圣经创世纪1.01分。 5 General 1:1 起初神创造天地， General 1:2 地是空虚混沌渊面黑暗，神的灵运行在水面上。 General 1:3 神说要有光，就有了光。 General 1:4 神看光是好的，就把光暗分开了。 General 1:5 神称光为昼，称暗为夜，有晚上，有早晨，这是头一日。老母娘上帝阿拉，万物之间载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间载老母娘，明上帝老母娘，生天生地生万物，为天地万物生灵之真主宰，又称无生老母，又称明上帝。上帝当知道，我们所敬奉的真神，就是四书五经所说的上帝。这真神两个字和上帝两个字，音虽不同，意思却是一样。就如大雅说的鹰之谓丧尸，特配上帝。朱子说上帝就是天的主宰。小雅上说按形体而论，就叫做是天；按主宰而论，就叫做是地。既是朱子和程子两个讲解，和真神两个字的意思是一样，就可以明白，我们所敬奉的真神，就是古年间的圣人所敬奉的上帝。基督教替邪归正论第56页，老母娘清经云：大道无形，生育天地，可知天地之源出自于道，未有天地，先有此道。道德经首母章第52，天下有始，以为天下母。既得其母，以知其子，父守其母，莫身不殆。皇母训子十戒，三戒为道独尊，我独尊，深刻智化老身份。三戒十方母为主，养育圣凡一灵根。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道创天地而与天地同在，自性佛，即是灵，看不见抽象，但是它却存在每一位十方善知识的身上。所谓道化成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天主佛与自性佛主耶稣对父神说：正如你父在我里面，我也在你里面，使
他们也在我们里面。约翰17:21道德经混成章第25，有物混成，先天地生，即西辽兮，独立而不改，周行而不殆，可以为天地母。吾不知其名，自之曰道，强为之名曰大。大曰始，始曰远，远曰反。故道大，天大地大，人亦大。欲中有四大，而人居其一焉。人法地，地法天，天法道，道法自然。大万军之耶和华说，从日出之地到日落之处，我的名在外邦中以尊为大。在各处人必奉我的名烧香马拉基书1老子曰：道大，天大，地大，人亦大。道德经混成章第25，黄母老母娘即是无极老母，无极老祖无生老母。黄母天父，天上的父也，和华万军之耶和华神，上帝真神，阿拉真神主，真主造物主，为皇上帝，明上帝造真理。老母娘慈训，明灵义眼光，上帝赐而珍宝藏，无量慈怀传一旨，清虚大化救援皇至尊，无上威灵力至圣心法富贤良三界法与慈云布十方，共母朝母娘，万灵归根乐欢喜，真载无为居天堂老母娘上帝，阿拉万物之真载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载，一点明上帝圣号之意，以明日代表先天纯阳光明性。所以明不为是超越现象界的明，且是内在的明。超越现象界的明为天命，内在的明为人人具足的本性良知。上帝即宇宙的最高主宰，他是诸天神圣三世诸神之本，也是宇宙唯一至尊的神。他不但是灵性之根源，也是创造宇宙生育天地运行日月掌万物的大主宰。在人而言，亦如无人本具之本性良知，如帝尧之大仁，虞舜之大巧，夏禹之大功，文王之大德，周公之大才，老子之感应，孔子之忠恕，释迦之能静，耶稣之博爱，穆圣之清真，观音之大慈，世子之喜舍，文殊之大智贤智，佛之行之恩，圣之刚正，纯阳之虚明，五目之精中，等十方众圣，三世诸佛，一切奥义妙理，无量智慧功德，神通妙用，全是由上帝的性体中流露出来的。上帝的性体尽虚空遍法界，我们所看到的一切，所看不到的一切，全是上帝所变现的。所以我们时时刻刻都是与上帝同在的。上帝的灵光大而无极，范围天地，小而无内，细入无间。凡至日星辰，江海景晨，白云彩虹，雨露霜雪，
一花一木，一草一蛋，宇宙森罗万象，全在上帝的性海中。无量清虚形容明明上帝是无量智慧之根本，无量妙行之本处，无量功德之源头，是真空妙有，虚灵无业的。至尊至圣世尊崇其位为至尊至贵，至高无上的。敬奉其德是圆融完美无缺的。三界十方，三界是指欲界、色界、无色界。十方指东西南北东南西北东北西南上下，表上帝的性体净虚空遍法界无所在。 X 三界28天图万灵真，在说明上帝的圣灵大而无极范围，天地少而无内气入无间，为万有之本源，万化的真主宰。所以名上帝为一切生灵的大总持。在传统道场亦有尊称为无生老母，或以母字为代表，其意义如同明明上帝，具有形上义与形象义，为万物苍生生命的大本头。三界十方万灵真，在至尊至圣无量清虚言其本体，尊崇其位，敬奉其德，载主其尊，用在万灵，遍不恒，用在不无言为范其及形容其大，说明其相明明上义母字与母同音同义，字形与父母字相近。母字的情义一点中加中是天下之大本，代表体是阴阳，代表用体用合一母。有体无用则至空，有用无体乃直相，即体即用即用即体，体用合一即是佛也。二点点代表无极，点代表真如本心，三点中线拉直透出圈外，是超乎太极之外，贯乎太极之中。四点母字正转90度，表示先天灵性之母。天母乃万灵主宰，灵性之母亲，无形永久之如来自性。太极字的形义中是天下之大本，代表体。点是阴阳，代表用，从代表无极，动阴阳从直代表真如本心。太极图高圣人对老母娘的尊称，一点如叫天上帝、明明上帝为皇上帝等，中庸交涉之礼，所以是上帝。听命之谓请，诗经雅明上帝，昭灵下土，大雅上帝灵汝无二耳心。书经汤告为皇上帝，降中于下民，若有恒性。点佛教大日如来仪足遮那无声等法华文句会本法身如来名毗足，此翻译片一片处。贪经一问品，若悟无声顿法，西方只在刹摩日经书一云，梵音毗足那者，是日之别名，即除安片名之意也。
从16曰：所谓提足纳者，日也。夫世间之日，能除一切名而生长一切万物，成一切众生是也。今法身如来亦复如是，故以为欲也。三点道教无道无极天尊等，道有混仙生及朝夕独立而不改周行而不殆，可以为天下母。吾不知其名，自之曰道。天下万物生于有，有生于无。四点也叫真神耶和华天主天父上帝等。圣经创世纪，上帝照自己的形象创造了人。五点回教阿拉真主。乌克兰经卷一奉大人大慈真主之名，六点先天大道无生老母，明明上帝无量心虚至尊圣三解十方万灵真在真主古兰经。如果你问他们谁创造了天地，制服了日月，他们必定说真主296亿。如果你问他们谁从云中降下雨水而也预备是一死的大地复活呢，他们必定说真主2963。真主古兰经，他是真主，是独一的主。112真主是万物所仰赖的。1122他不生也不被生。1123没有任何物可以与他比。114真神道上帝生命在他头，这生命就是人的光，内光是真光，照亮一切生在世上的人。这等人不是从血气生，不是从情欲生的，也不是从人意生的，乃是从上帝生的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约翰福音1491314耶和华耶和华的称呼在原文之意义，乃是自有拥有的他，亦即不生不灭诸天之国与神之国，神为诸天之国之上的主宰，母居里天，在诸之上为爱灵真宰。诸天之国与神之国，宇宙能量，整个宇宙充斥着舞动的能量。除了此舞动的能量，我们的宇宙一无所有。在某个时间点，这些能量分成许多有知觉的能量与无知觉的能量，从而由一分为二，对兹米维达帕若提Swami Vedabharati 者着火于家约翰一书第4章第13节，神将他的灵给我们，从此就知道我们是住在他里面，他也住在我们里面。约翰一书3:24遵守神命令的，就住在神里面，神也住在他里面。我们所以知道神住在我们里面，是因他所赐给我们的圣灵。神的灵住在我们里面何处？约翰一书与约翰福音在文体上颇相似，
因此可能是来自于同一个作者。福音书作者约翰，神上帝老母娘的灵住在我们里面。圣经创世纪提到上帝创造天地万物的情形，创造人时，耶和华神用地上的尘土造人，将生气吹在他鼻孔里，他就成了有灵的活人。创世纪275教看到佛家所言正法眼堂里山五之平主人翁真主人真如等等，儒家所言大学之道三人之行天命等等，道家所言古神荼毒玄牝众妙之门等等，回教所言阿米木两木米不回之地等等，基督教言十字架用火施洗窄门等等。对于以上所谈之名词，没有求道的人是无法体悟的。所以说摸得着根的成佛祖，摸不着根的瞎修行而道，就是万教所要找的根。个根如没有经活佛师尊名师指点，是无法找到的。可见求道的重要。经典印证亦无有正法掩藏，涅槃妙心，实相无相，为妙法门，不立文字，教外别传。二佛在灵山莫远求，灵山只在汝心头。人人有个灵山塔，好像灵山塔下修。正法里传世僧在灵山会上，拈花示众，事实众皆默然，唯迦摄尊者破颜为笑。世尊曰：无有正法掩藏，涅槃妙心，实相无量，为妙法门，不立文字，教外别传。复主摩诃迦摄，世尊至多子塔前，命摩诃迦摄分作令作，以僧协离为之。遂告曰：吾以正法掩藏，逆复于汝当不识。吾登会元卷17佛释迦牟尼佛著僧协离比丘31之一，华译为众句11，又称为大一，由9条至25条制成，是作大法会，或世界国家元首众臣时所穿的正法密传未能集会祖义。三不入世，足以袈裟遮围，不令人见。未说金刚经，至因无所住而生其心，未能人下大悟，一切法不离自性。遂祖言和其自性本自清净，和其自性本不生灭，和其自性本自具足，和其自性本无动摇，和其自性能生万法祖之物本性，谓能曰是本心，学法无益。若是自本心，见自本性，即名丈夫天人师佛。The lamp of the body is the eye. The lamp of body is the eye. If therefore your eye is good, your whole body will be full of light. 马太福音第6章22，眼睛就是身上的灯。你的眼睛若了亮，全身就光明。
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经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窄门圣经马太福音第7章1、3 Enter by the narrow gate, for wide is the gate and broad is the way that leads to destruction, and there are many who go in by it. 你们要进窄门，因为引到灭亡。那门是宽的，路是大的，进去的人也多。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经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窄门圣经马太福音第章1、4 Because narrow is the gate and difficult is the way which leads to life, and there are few who find it. 因到永生，那门是窄的，路是小的，找到的人也少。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英照圣经约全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048L. 佛家言不走正门，进入四生六道。胎生耳牛马羊狗之类，卵生眼鸡飞禽之类，湿生口鱼虾水族之类，化生以马以蚊虫之类，泥丸公气天神肚脐在是头胎为人，母根忧道目的在离苦的恶，唯有任母归根，方能超生了死生登圣玉贤官，永脱苦海。母自垂武，教皇母慈是这恩师，一指点杀身难报，重如山恩似海，实际心怀若不受师指点，怎能脱苦？又怎能了生死？不受好灾，上超祖，下引尊全凭师力，各应当报大恩。尊师安排皇母10届，第7届五教圣人提成本的呼吁，一点穆罕默德可兰经文难了死，素拜真师反摇西。2点耶稣基督圣经空是玄真义，赞美诗词作高歌。3点太上老君道德5前卫严谨，素拜公常早归根。4点释迦牟尼真空非空法非法，如然自在是个5点孔老夫子雄神之化之其旨，定静安律见本古人云白藕绿叶红莲花。3角原来是一家3大圣人发庆礼，得了跳庙回老家悟受本末，是有终止之所先后，则应道矣。信教不爱修道，但不宜只有信教，耽误修道，本末倒置，实在可惜。点老母娘的奥妙道，在使密东郭子问于庄子曰：所谓道，呜呼！在庄子曰：无所不在。东郭子曰：其而后可。庄子曰：在蝼蚁。曰：何其下也？曰：在蹄。曰：其下节？曰：在屁。曰：何其欲甚邪？曰：在使你。东郭子不应。庄子曰：夫子之问也，故不及直。
正或之问于天是履兮也。内下欲况，汝为莫彼，无乎陶物。至道若是，当亦然。周天贤三者，一名同时，其之义也。庄子之备有第22老母娘的心声，13山坡母子里乃不得已。黄母训子十戒一戒，亦当初天未分混沌，未探妙明明无人，或空空一团，96亿元佛子先天同聚，无忧愁无烦恼，自在安人间。兄弟先姐妹生来伴随母来随母去，不离身边。极乐国任逍遥，随意玩耍，成青龙化彩凤，无量尊严，不惧寒不惧暑，无数无管无阴阳，无内在智，纯然侠无事，动遨游先天妙境，能卷来或下棋，或将琴弹吃的是仙桃，点琼将玉一穿的是登云鞋，仙衣仙衫。老母娘的心声。2. 论无极为圣欲至善宝，静静而因通，外化类根源，自从那教子会气数以道为母，我命七佛治理坤乾，外八在气数并天之成就，又在指丑会满地是完全清气，升为天盘部，至星斗浊气，降宁为地湖山川，至明会天地交日月和照会阴阳和阴晕，万类生全，此即是先天体。无一静即动，黄帝坤乾老母娘的心声。3. 道即理理即道虚灵之妙道生一生二又生三，一本散万殊哉，自无入有其奥妙，是神天意难尽言。天即成地即立，万物其北东土，无人焉，缺少女男纳邪为母，我无奈之处，方舍我96子西降凡间屡次的差援佛东土，而下来一次反一次，不肯治，凡无奈何为母，我造下且就3山坡弘罪了菩萨，佛难设一个大仙池，其来起趁会一劫收回立天自救来母，又不见天一可在哪边？老母娘的心声。4. 为娘我悲痛泪源自呼唤耳众等宿东奔，莫要在脸，如若是先一邪教与耳等耳，哪个亦不肯在是至凡折树枝和树叶，遮寒地冷饿了失踪佛子，可引心玄众佛子，如要回悲哀悲叹，问母我至何时方把家还？母言答3其大度清书清寂性清度佛缘，降道乃为救良善，降劫乃为收恶煞，血泪以于叹子归。须用真心体会老母娘的心声。末节时期，握经见圣法前为考坚守卷解共赴龙华，极乐国任逍遥，随意玩耍，成青龙化彩凤，无量尊严，在理天极乐之天国里，任意逍遥游玩，随意玩耍，成其青龙化作彩的凤凰，任意去来，现无量尊与庄严，不惧寒不惧暑，无数无
管无阴阳，无对待治理，纯然理天，无寒暑冷热，总是恰是温度，无居无主，亦无阳之对待，只有纯然一环理气，理天以跳脱一切阴阳对待，故无阴阳寒暑之分别对待，自性至理纯然，通达无碍，故无数无管，暇无事，任遨游仙天妙境门卷来，或下棋，或将琴弹弦，暇无事而任意遨游，观赏先天美妙景致，或下棋娱乐，或弹琴消遣，理天之境无闷怨之事，举凡一切活动皆随心之所至，意之所乐而为之。吃的是仙桃果琼浆玉一穿的是穿云鞋仙衣仙衫，吃的是仙桃仙果，喝的是琼浆玉液，穿的是仙衣仙鞋。仙桃果蟠桃之果实，亦称仙桃。桃收济东好山，名杜所山，上有大桃树，盘曲3千里，曰盘木。武帝内传7月7日，西王母将以仙桃4颗与帝，帝时折收其颗，欲种之。母曰：此桃3000年一时，中下地薄，种之不生。帝乃止。论无极为圣域至善宝净净而因空万化万类根源理天是至善宝地，是无极的境界，至圣之疆域。此地至虚至静，感而遂通万物之造化，是一切万物之根源所在。自从那骄子会气数以道为母，我命七佛治理坤乾一元12，会子会开天丑，会替地寅，会生人卯，会辰会巳，会午，会未，会申，会人灭酉，会地灭戌，会天灭亥，会昏本每会各万灵800年。一元共129600年，七佛治世。3佛收元七佛治世，南方是爱佛6000年，北方生育4800年，以10800年。卯会东方甲三春佛3720年，西方有长庚佛7080年，即10800年。辰会西北方空谷佛5284年，东南方弘也佛5516年，即10800年。四会东北方祭天佛5800年，伏羲是代理佛500年，即6003年。五会中3佛都远然灯古佛青阳旗，掌天盘。莲慈会释迦文佛弘扬旗，掌天盘。灵山会弥勒古佛白扬旗，掌天盘。龙华会万八在气数足天使成就，又带指丑会满地是完全子会开天10800年，天成就丑会替地10800年，地完全智慧会数景，智是圆满。母会圆灵收回，又会灭地，虚会灭天，亥会重回魂，清气生为天盘部至阴斗浊气，
将名为地土海山川星星之气，生则为天。满不满者河汉星斗，此为气界所居之处。重浊之气下降则为地，大地为重浊之气所凝结而成，形成了土海山川，此为象界所居之处。至阴会天地交日月和，照会阴阳和阴晕，万类生全，子会开天，丑会地地，以完成阴阳二气之分判。阴会之时，天地阴阳之气相交，日月叠相交替，阴阳阴晕而育生万物品类。此即是先天妙开辟之本无一静态及动黄及坤乾，此即是先天妙理开天辟地之本源。无极主静，属理天；太极主动，属气天；黄极主化，属象天。道即理，理即道虚灵之妙道，生一，一生二，二又生三道，即是理。理即是道，至虚至灵，万物本源之奥妙运用。道本虚灵，能生一，一能生二，二能生三，三能生万物。无极生太极，太极生两仪，两仪生三才，三才者天地人，万物因之而生，生化万物图。e://lcc/lcc-2/. 意图象棋，生化5万点。jpg 天既成，地既立，万物其北东土里，无人焉，缺少女男，天地既成，万物以其北，这就是象天，亦称娑婆世界、堪苦世界、苦海、此岸东土等等名称，不一而足。这世界被创立之后，尚无人焉，缺少男女，整个世界人管理统治。那时桀为母，我无乃之父，方舍我九六子七将，凡间于天地定数，会开天，丑会地地，因为需要有人降生，时机已至，老母娘亦有无奈之处，才舍下皇母之九六元胎佛子，以其降临凡间，受种种历练，屡次的拆元国东土，而下来一次反一次，不肯治凡。于是老母娘每次差遣元佛子下凡降临东土，每来一次又回去一次，就是不肯留下来治理凡间东土。无奈何为我造下血酒三山脱红，醉了菩萨佛，身在无可奈何之下。老母